曲，风凄凄，雨凄凄，小雁渡中啼，潮中哀哀有半瓶油，小刘放学学打球，球碰脑流半瓶油，油掉地上比乒乓，小刘起来半瓶油，陪他好。中秋儿歌，月光光照池塘，中秋夜更光芒，婆婆细将故事讲，说到月里有广寒，婆婆原来大家好。狗汉头，桥上走来一条狗，小溪走来一条，问到小溪两块头，彼此匆匆跑回头，婆婆几步弯弯腰。下一位黄永刚，演讲题目矮老头。大家好，矮老头，放下愁，割好油，踮起脚尖踩石榴，石榴高踩不着。大家好，你来猜，什么尖尖尖上天，什么尖尖池塘边，竹笋尖尖尖上天，莲藕尖尖池塘边，什么弯弯弯上天，什么弯弯小河边，月亮弯弯弯上天，拱桥弯弯小河边，什么方方方上天，什么方方挂金钱，风筝方方方上天，手帕方方挂金钱，什么圆圆圆上天，什么圆圆在镜前，月太阳圆圆圆上天，妹妹的脸像太阳一样圆。谢谢各位。李正，敬礼。大家好，这是家。小毛虫的摇篮是树叶，住在花瓣上的是蝴蝶，爱唱歌的鸟有一个舒服的窝，勤劳的蜜蜂住着漂亮的大宿舍，蓝色的小河里游着鱼和虾，绿色的父母亲听爸爸妈妈的话，线上的活动呢，我们也由此来训练小朋友的口齿清晰以及上台的胆量，为的是小朋友不至于因为上台演讲造成畏惧的心态，所以我们现在以轻松的方式来举办这个抽奖的活动。待会儿呢，这个旁边有我们小朋友的学习成果展，各位家长有兴趣的话，等一下参观展示。